欢迎收看老挝新闻。今天是2026年1月12日星期一，佛历2月下初9，万象晴14到26摄氏度。今天的主要内容有最新外汇报价、股市收盘行情、黄金市场报价、万象燃油价格以及老挝时事要闻。首先来关注外汇。根据老挝外贸银行最新公布的今日外汇价格，美元的银行买入价为21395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下跌1基普，跌幅 0%。泰铢的银行买入价为686.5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 5.06 基普，涨幅 0.74%。人民币的银行买入价为3059基普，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4基普，涨幅 0.13%。再来关注股市行情。根据老挝证券交易所最新收盘报告显示，上周五老交所综合指数收于 1266.77 点，较上一个交易日上涨 1.79 点，涨幅 0.14%。开盘 1264.69 点，最高 1272.04 点，最低 1247.49 点。成交量62万3800股，成交金额4亿6158万4000基普。成交量最高的股票是中老证券，收盘价140基普，交易量42万8900股，其次是外贸银行和马哈腾。成交额最高的股票是外贸银行，收盘价1840基普，交易额2亿1869万9000基普，其次是联合发展银行和中老证券。接着关注黄金价格。根据老挝 PV 黄金最新公布的价格，重量为1铢的黄金金条，每根售价是4779万基普，较上一次报价上涨39万基普，涨幅 0.82%。然后关注今天的万象油价。今天万象10个加油站执行1月7日老挝工贸部公布的燃油价格，柴油每升18320基普，普通汽油每升22190基普，95号汽油每升25750基普。接下来一起关注时事要闻。1. 老挝向驻老使节通报12大成果。1月9日，外交部长通沙万峰威汉向驻老使节通报老挝人民革命党第12次全国代表大会成果。大会于1月6日至8日成功举行，确立了到2055年建党100年时，将老挝建成高收入、现代化发展中国家的目标。大会选举产生了新一届领导集体，通伦西苏里再次当选中央总书记，威拉拉坎峰任中央书记处常务书记，万塞彭沙万任中央纪委主席。此外，老挝将于2月22日进行国会换届选举，3月下旬召开第10届国会第一次会议。2. 越南老挝举行盛大文艺演出，庆祝12大圆满成功。1月9日，老挝越南友谊之歌特别文艺演出在万象举行，庆祝老挝人民革命党12大成功闭幕。总书记通伦西苏里及越南文化部长阮文雄等领导人出席。老方表示，演出象征着两国从统战壕走向经济文化战略对接，越方称其为送给老挝人民的真诚精神礼品。此次活动不仅展现了两国深厚的历史纽带，也表达了迎接越共14大的喜悦心情。演出重申了老越伟大友谊与特殊团结是两国的战略利益与历史规律，将由7年一代传承，共同致力于和平与繁荣。3. 顺纳布里县副县长施查纳尔宋塞村跨河木桥建设进度。1月7日，顺纳布里县副县长奔拉纳万纳拉施查纳尔宋塞村跨马腰河木桥建设，由于以往村际往来困难，当地村委动员群众自筹资金，贡献劳力及木材合力建桥。该木桥宽4米，长33米。县政府先期已支持300万基普，目前工程已启动。奔拉纳副县长盛赞了村民的团结奋斗精神，要求确保施工技术达标，并现场捐赠10箱铁钉支持建设，旨在改善当地基础设施和交通状况。4. 占巴塞省纳黑村举行盛大法会。1月10日至11日，占巴塞省巴瑟市纳黑村举行盛大法会，活动由副总理沙伦塞贡马西担任主要施主。本次法会庆祝耗资约9亿基普的新僧舍及修缮完成的300年历史古佛殿正式交付使用，举行 1.8 米宽黄铜大佛的铸造与开光仪式，旨在凝聚社区信仰，
位在邻国深造并荣获9级巴利文圣典学者最高功名的普沙瓦大和尚举行升座滴水礼。本次法会展示了该村自2012年以来在寺院扩建方面的显著成果，体现了老挝传统宗教文化的传承与对高级佛学人才的重视。5. 占巴塞省藤球协会向彭通县古籍中学捐赠体育器材。1月9日，占巴塞省藤球协会向彭通县古籍中学捐赠了价值800余万基普的体育器材，包括足球、排球、藤球及50套运动服。省藤球协会主席奥丹塞亚拉表示，此举旨在支持基层学校体育教育，引导学生通过运动远离毒品，落实国家德智体美劳5大教育原则。古籍中学地处道路交通不便地区，服务周边9个村庄，现有学生139人。校方对协会的慷慨捐助表示感谢，并承诺将器材用于提升学生体质。6. 老挝野生动物保护中心新址将于1月19日开放。老挝野生动物保护中心新址定于1月19日正式向公众开放。该中心由万象省图拉空县搬迁至万象市的新址，交通便利且无需预约。与普通动物园不同，该中心是收容、康复并致力于将非法贸易中营救的野生动物送回大自然的专业救助机构。游客在此可学习野生动物的专业护理知识、营养需求及生态保护的重要意义。中心旨在通过科普教育，让公众深入了解并参与到真实的野生动物保护行动中。7. 沙湾拿吉省发生3车连撞事故。1月10日早晨8点24分，沙湾拿吉省凯山峰威汉市发生一起3车连撞事故，事故地点位于沙南塞村办公厅前的十字路口中央。据现场观察，此次碰撞导致其中2辆汽车严重受损，有2名女性受轻伤。8. 中国游客在万荣知名景点跳水后溺水获救。1月10日，一名年约70多岁的中国游客在万荣县普坎荣洞跳水后遇险。据目击者称，该游客在跳入水中后试图游回岸边，但体力不支无法抵达，一度面临溺水危险。万幸的是，现场人员及时察觉到其体力透支及行为异常，众人合力将其救起并拉回岸边，才未酿成悲剧。以上就是今天的老挝新闻，欢迎点赞、评论和订阅，我们明天见。